大家好，我是全民疯交易的小编 Cat 凯特，今天要来跟大家说一则新闻快讯。想要捡钻石的人，快快动动手指头，按下订阅和分享。想要当个吃瓜群众的人，也不要吝啬给个赞哦。因为最近华尔街卷起一场怪风，财报好的公司像 Apple、TSM、AMD 公布财报高于市场预期之后，股价反而碰了一鼻子的灰，盘后交易大跌。很讽刺的是，有些公司的财报公布之后，远远不及上一季的绩效。奇怪的嘞，盘后却大涨。今天要和各位介绍的这家公司，就是一家 EV 概念的新创公司，它是制造自动驾驶关键零组件及自动驾驶晶片的公司 Aeva Technologies， 股票的代码 AEVA。这是由2名前苹果员工创立的公司，专门制造激光雷达 LiDAR， 要去打脸 Tesla 的产品啦。不是，是要让汽车自动驾驶更安全的产品。所以中国的大妈还是小粉红的，不要再去记者会花口水喷 Tesla 了，钱留下来去买更安全的自驾车还是在一些，是吧？在看财报之前，先和大家科普一下，什么是 LiDAR。LiDAR 系统发射一束光，而这束光击中目标之后反射，然后返回到光源附近的感测器，透过测量光传播的时间，精确地计算出目标之间的距离，在某个场景或目的地区域中，以固定间隔重复进行测量，就可以建构该区域环境的 3D 地图。LiDAR 技术适合车用领域，尤其是在先进驾驶辅助系统 ADAS 中，可用于障碍物的检测、防撞以及自动跟车 ACC 和导航。在太空的探索任务中， LiDAR 可用于创建行星表面的 3D 地形图，或计算天体与地球之间的距离。LiDAR 在科学农业中也可以应用于调查农田和作物的状况，这样农民就可以去建立模型和预测作物的产量，并且监控作物的生长。LiDAR 甚至可以用于环境的保护，可用于预测海啸或是快速的评估地震所造成的损失。更夸张的是， LiDAR 甚至还可以用于保护危险区域，如在铁路交叉口附近的区域它可以引导机器人车辆在仓库、码头和机场等应用设施周围安全行驶。总而言之，事实上 LiDAR 它在交通、建筑、测量、手势识别、采矿、执法、可再生能源和地质等领域有数百种的用途。说激光雷达是未来的趋势，一点也不为过。话不多说，先来看看 Aeva 的财报吧。什么？这种还在烧钱的公司？我想很多人应该觉得，拉张椅子旁边坐着看看就好了，不值得买。对，这家公司到现在还没有量产产品，而且是在今年初透过 SPAC 公司 IPV 反向去并购方式来上市的，所以目前光是看财报会发现公司的现金很充裕，约当现金大概有5亿2300多万的美金，相较于去年12月现金只有2400多万的美金，多很多。主要是因为透过了 IPV 公司反向收购了 Aeva， 取得了大量的资金，但事实上它有2大缺点，像第一个营收下滑，这季的营收才30万的美金，相较于去年的50万美金下滑了 60%， 而且它的亏损也持续在扩大，营收盈余亏损了2000万的美金，相对于去年只有700万美金的损失，公司真的是一直在烧钱啊。但是其实在第一季 Aeva 可以说是发展神速。首先以订单来说，它和一间还不能公开的大厂正式签订了发展 LiDAR System 的自驾项目，然后又正式宣布将供应零件给福斯集团下的新创商用车。另外又和日本的 Denso 公司共同合作进攻大众市场，发展平价的雷达感应器。如果以产品面来看的话， Aeva 提升了目前自家现有的 4D 雷达系统，让自驾车在高速行驶的时候，雷达侦测系统能延长到500公尺外。另外现在不止防止疫情要超前部署，
，Aeva 这次也提早了好几个月完成了下个世代的雷达晶片模组化，并且要开始去投入生产了。另外，财报中有提到2021年的4个目标，第一是完成下世代的 B 样品研发。所谓的 B 样是汽车工业的标准中，仅用实验室工具中制作出来，但距离用批量生产的 C 样品研发还有一个距离。第二是成立2个生产计划来提升产能。第三是渗透到非汽车领域的应用。LiDAR 它可应用的范围很广，那当然就是像我们之前所说，第四是加强生产供应链的管理，包括了双供应商策略和安全库存的管理。激光雷达目前挂牌上市的厂商有五虎将、Lumina Technologies 和 Velodyne LiDAR、Innoviz Technologies、Ouster、Aeva Technologies。要比较这几家的优劣，当然除了产品设计越小越好以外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因素，就是侦测距离。汽车在高速行驶的时候，假设能侦测到更远的车辆或行人，可以换取到更多的反应时间来提升行驶的安全。目前有 Aeva 及中国的 Innovision、途达通智能科技，从大疆旗下的 Levox 的150公尺到最长 Aeva 的500公尺。目前中国最火的蔚来汽车和 Innovision 合作，也有500公尺侦测距离的实力。而小鹏汽车和大疆的子公司 Levox 合作 ，Levox 目前最远的侦测距离为150公尺。在中美大战之下，中国的 LiDAR 阵营目前以 NIO 合作的 Innovision 胜出。西方阵营五虎将中，以规格来看，小编认为 Aeva 它是有机会可以赢者全拿。这也是为什么华尔街看好 Aeva 的未来 EV 自动驾驶的重要产业，目前也已经提供了20亿的美金去资助它。最后 Aeva 目前是没有营收，更没有盈余。如果用 P 和 PS 都无法去做估值，假设要投资，保守操作的话，可以用账面价值来去做一个估值。那由于 Aeva 它目前没有公布完整的资产负债表，目前我们估计它的账面价值大概是7.69块，而 Aeva 预计在2024年才能把产品去量产出来，也就是说还要再烧3年的钱。以目前第一季亏损的基础来推估，到了2024年账面价值大概就只剩下6.26块了。如果想要安全的投资这家未来潜力无穷的公司，可是又想要晚上可以睡得好，建议可以在6.26到7.69之间去分批投资，而分析师们预估它有23块的潜力，大概有320%的想象空间。当然啦，这也只是想象，因为它是典型的成长股啊。在目前10年公债殖利率上升的现在，它将是被机构弃养的对象。如果有机会价格会回到净值附近，卡特会投入大概10%左右的资金作为一个投资组合。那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咯，谢谢，拜拜。